在以前，这是我根本不会做的事情。除了在休息室拿了两瓶水，在现场吃了一个三明治之外，好像也没有吃什么别的东西了。说不累是假的，但还算值得。在回来的飞机上，我睡了一路，恍惚间感觉三周年就像才过去没多久一样，不知不觉，这个虚假的四周年也已经结束了。还是有遗憾，每次都以为自己不会紧张，但每次都他妈跟个憨憨一样，连个吐钱都不敢要。合照的时候也一动都没有动。有意思的是，去年我的位置是一排三号，今年居然一模一样，也是一排三号。坦白讲，整个见面会的流程比我想的要短，尤其是由于行程太赶，签售的后半部分已经明显出现了仓促的感觉。但是整个表演还是很棒的，新歌花腔也很棒，但我更希望 SNG 能够出一首与满天星有所羁绊的歌曲，就像未来的约定、最亮的光一样。让人高兴的是，除了仙缘再续，全部都是唱的今年的新歌，没有再吃老本。三周年时认识的人很少，虽然也能够沉浸在表演当中，但是毕竟少了对过往经历的感同身受，虽然可以感受到他们的不容易，但还是少了一份陪伴所带来的感动。所以今年当他们哽咽着缓缓向前，轻声读着来信时，我看到周围的满天星们都在偷偷擦拭着眼角，也包括我。哎呀哈尔，您现在应该已经很冷了吧？谢谢，在这么寒冷的季节，我们可以给你们带来一些温暖，这是我们的荣幸。谢谢你们一路的支持和陪伴。哦，对了，记得穿球衣球裤啊。说一声辛苦，年底在长沙等你们。告诉小 V， 今年轮到我给你带糖，里面还藏着另外一个小惊喜。也拜托 Debbie 好好照顾那本陪了我许多年的五月天的素人自拍。最后，感谢你看到这里，感谢豆瓣，感谢期望隐晦所，感谢所有的满天星，感谢 SNG， 感谢你们的坚持，感谢你们的努力，感谢你们的珍惜。感谢相遇。小黑可以拍个吗？小黑可以拍个吗？